在最近的比赛饱受称赞的苏州快手，能不能在这第5局比赛守住？因为对于他们而言，这是要去拿到这个赛段 S 组的第2个大场积分的，他们要去保前4的。还有一个挺关键的，你如果输了，是被让2对3。对，这个有点伤士气啊。来吧，让我们一起看看双方第5局的 BP。蓝色方长安 UG 上来搬掉鲁门纳斯和张良，张良不放，公共英雄池。对，快手搬的是用过的沈梦溪跟杨戬。外边的话，射手的话，原射用不了了，对于 UG 来讲。快手有一把原射。然后子阳这边还有太乙，选了苍1楼拿。这也是公共英雄池，先抢下来。苍的话，在妖刀手中是3战全胜。妖刀其实这个赛季用原射是用的最多的，对，但是他一直没有拿到，不知道这把要不要选。这把可以拿呀，原射配太乙是可以的。对，都有。要么就是张飞、夏洛特，先选夏洛特。夏洛特，先把它拿出来看看阿蛋手里。目前来讲的话，能够跟夏洛特在线上打一个对位的，曹操是可以的。但是你要考虑对面是原射的话，切这个切位的话，要么就是纪晓满，要么就是马超。其实曹操也行，但曹操对于阿蛋来讲，这个赛季用2次没赢。不过他狂铁也没有赢。会有人选择阿福吗？甄姬还有邵思源，这2手选下来，后期是有保障了。体会过碎裂的感觉，但需要有前期啊。句号的进来了，这个赛季的第2把。目前来看，快手这个阵容满足了出露娜的条件，没控制，没什么控制，是不是？对。但是左边这个阵容的话，他要出露娜得配个蒙恬这样的英雄了，就是得猛一点，强度得高一点。关键白起，这个白起可野可边啊。UG 直接搬鬼谷子了，哎，不错，这个鬼谷子搬的真好，打少虽然鬼谷子是可以的。主要对面是子阳嘛，看 ID 搬啊。这种白起搬的，常山 UG 这边，难道是搬的云离吗？在阿蛋这边的话，其实在这个赛季是没有看他拿过白起这个英雄。但白起放打野位太拖了吧，整个阵容就全拖住了。UG 在搬的是苏烈跟安琪拉，我估计这2个队伍之前训练赛有用过，可能是得到了一些信息吧。然后飞加大司命，流浪这把有长柔法师，但是他如果选嬴政的话，好像他们这阵容确实是太缺控了。对，凌驾于命运之上，海诺也没控制，从不是神明，而是决心。这给子阳来个什么能够补控的牛魔吗？那确实要补一个有坦度又有先手能力的牛魔或张飞。张飞会好一点儿，对，能套盾。需要的时候再开团，不需要的时候就让海诺上去跟他们换血。看 UG 的最后2手了，看他们怎么去搭配了。给阿蛋选什么？给云离选什么？这一组上野。越是恐惧，狂铁要战胜它。虽然我们说阿蛋这个赛季的狂铁没有赢过，但是还是要选。马超2个战士啊！马超打野云离之前没玩过，这个赛季第1把。马超切原射确实是可以的，但是我以为是会放对抗路。他们这么一选的话，互补了一下。在春季赛的时候，他也没有用过马超打野。锁了。盾山啊！提前展示吗？那这是老版本啊，这还不是抢剑符啊，是吧？锁了。他这个盾山，这不愧是洋教啊！他这个盾山用来吃一些对面的甄姬的消耗还是不错的。然后有开团啊，但是他只要把对面的甄姬的消耗吃了，他这个阵容其实并没有那么怕其他位置上不具备消耗能力了，那就是近身战了。盾山拿出来，这把挡技能倒是挺好使的。但你觉得杨教玩这个会把它当成一个挡技能的辅助去玩吗？
上一次出盾山的话，还是24年的年总，当时出过一次，出过1局，没有赢。这是今年的盾山首秀。这个英雄确实在目前的游走的位置极其的冷门。但是大家有看到很多爆料啊，盾山在这个要重做，可以和队友防御塔，对吧？对手的这个防御塔残骸进行互动。对，这个等到时候上线了，上正式服我们大家可以关注一下。对，可以体验一下。但这把子阳的盾山，在鬼谷子和苏烈都被ban掉的情况之下，外面有张飞有牛魔的情况之下，他选择了这手盾山。反正马超是挺烦的。对，而 UUG 这把的飞行物都比较多，这个盾山确实在团战层面比较好挡，而且他的大招如果放得好，如果挡住了 UUG， 可能他的伤害会被稀释很多。对，这把你就理解为打团的时候，原社多了一个盾，这个盾能吃掉对面的一些关键性的伤害和技能。对，只要他大招立在那儿。而且在过去的2年里面，有对盾山的1、2闪做过一次调整。让盾山现在1、2闪变得简单了很多，所以他在举盾的过程当中 ，UUG 得小心。子阳他会1、2闪上去直接开你，给你开回来。来吧，进入到双方的决胜局，蓝色方场上 UUG 去争夺 S 组属于他们的第一个大场胜利，红色方是苏州快手，究竟能不能拿下这个大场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我是九瓶子，我是解说潇洒。这把快手还做了个上下路换线，让夏洛特去抗压，然后去打狂铁这条路。哈坦想走，但是强行被子阳抱了回来。强行抱回来吃个尾刀，这是曾经自己的老大哥杨教啊。对，你不是这个尾刀想走，不行。组内实时积分情况啊，这场比赛如果常山 UUG 赢下来的话，那么对于 AG 来说，他还不能锁定这个第3阶段的 S 组和年总大师组。如果是苏州快手赢下来的话，那么 AG 将能够锁定了，因为如果是 UUG 3比2赢了的话，狼队 UUG 和 AG 还会有那种同分加赛的情况出现。是的，还有极限情况。但感觉 AG 这个事儿也说了不止一回了嘛。对，迟早的事儿，迟早的事。这个哪一场宣布就不好说了。以无，始祖必用。这把云林是一个肉刀马超，提升容错。打镜的话也算是好打了，镜也是肉刀啊。镜来了，过来动手了，大招挤2个人，然后紧接着再跟输出换位过去，还差最后一下踢了一脚，伤害差一点点，小哥一技能距离不够，差一点。哇，重阳这一脚，我感觉差点把这个踢没了。哎，这波还是要越，还是要越，让禁杀。对，再 A 一下，这个人头还是萝卜的。这波2个人分工挺明确的，还好云离过来把线吃了。那这波句号是利用了一个镜的细节，他一技能接一个换位，直接过了那个后场。然后再过来定住了 UUG 下路双人组，打了一套爆发。夏洛特过来补了一些伤害，要不然感觉伤害不太够，光镜的伤害。没错，盾山上一次的联赛登场是在2024年的10月21号年度总决赛，武汉 E-Star Pro 对佛山第2季由阿豆使用，226天了，都跟 E-Star 有关系。这里又蹲到了，打一波，那萧虽然有大招奶了一口。今天子阳拿出来打了。这个盾山，我们一会儿在团战层面来去验证他这把选出来之后的效果。对的，看镜的位置，从这个一技能接换位过来，哇，瞬间到你脸上了。是的，这个技巧大家也可以在自己巅峰在我排位的时候去使用。这个技巧大家都通常用不了，因为这个英雄大家平时也不怎么用。会玩的人不用教是吧？会玩的人教了也没用。会玩的人不用教，不会玩的人你跟我说这个。但是大家要了解这个，对面选出镜的时候做应对。对，要小心一点。对，不要离那堵墙太近。是的。
现在对于云离这边来讲的话，是要把经济完全拔上来啊。对他现在只能刷，嗯，他这个阵容选出来就是慢慢发育的，而快手这套阵容的话，其实也是两边这把确实是偏发育，主要是刚刚那波句号的一波灵性发挥，配合上萝卜的极限跟伤害，造就了2个击杀入账。没错。弩车出击，再控龙，一条暴君被快手拿到了。这个红。流浪想看一下有没有机会啊？云离万一不交成，那这个红就有机会抢。试一试吧，不是就没可能。反正他一直出现在对面的野区，对面拿他没有什么办法，他还能盯着这个马超的路径，对，让近的动向就更加又去越这个仓。想要再杀的话就有点难了，但是还是要继续来，又杀掉了。句号连红那边半区都不去刷了，就是打一个你的马超要往上刷了，对吧？那你下路没有打野支援，那我就过来。哇，如果马超在这半区他这么动手，其实有风险。把润润这个点打得好难受啊！对，这就硬杀，你一点脾气都没有。而且我在塔下我有什么错吗？对，夏洛特跟静嘛2个人，夏洛特进去先打，然后静再进来。句号这种打出了蓝领野的效果，他红区让给了那个袁绍。他这波再来给中路压力，这2个人攻过来了，感觉都要死。袁绍也跟大招，先收掉一个，再杀一个，要到2连击破。中一塔，这才5分19秒没了，太快了。有盾山挡着你，清不了线。我感觉就是一些信息啊。首先，流浪蹲在那个红背看着这个马超打红，然后对面知道你的马超刷完红，然后往上刷，要么你就吃中线嘛。那他句号也是下半区开的野，他刷完拉 buff 直接过来，就是我红区不打了，对我直接过来打你一波，措手不及，就直接把你的仓给打炸掉了，就从下路寻求突破啊。这社服2个人在下路各死2次。那刚刚看到了少次元大招，这个盾山还是打不了的。是。但是够了呀！少次元一个辅助能有多少伤害？是呀，还是个逆风。逆风少次元给你放个大了，进大招锁回来个马超，但队友跟不上伤害。现在这把句号，这个静也是放飞自我了。但是你一看经济，他的经济并没有那么高，对吧？跟自己的原社是差不多的，但落后了云离几百块。就因为他一直在做事啊。云离一直在发育啊。这波。这挡在这儿你怎么清？这个兵清不了。然后袁绍再传这个兵过来，刚好传过来了之后拿了2个击杀，还增加了一波妖刀的发育。妖刀现在已经5000块了。这对于快手来讲是最舒适的节奏。3合都发育起来了。而且这个发育路的射手袁绍的话，他还是走的对抗路啊，他不是吃的发育路的钱。对，他在上路对线，他没什么压力嘛。而萝卜的夏洛特一直在吃发育路的钱，同时句号还过去帮他，一直在帮他，帮2波出2波节奏，然后以至于现在快手的双边萝卜和妖刀都很肥。反正看仓的经济3800。就即便没关系，我觉得句号的经济比云离低一点，他可以接受啊，他把队友帮起来了。是的，他2条边太肥了。他这么打双边太舒服了啊！这盾山就续一个盾在这里，你只有真姬的1技能和狂鸟的2技能上去，可以把他盾给破掉。就现在句号帮完队友之后，队友给他的回馈就是我正面压得住对面，然后边线你随便吃，对面没有人能抓你，对，是吧？队友能把 UG 的人全压在塔下，那现在这个镜就可以慢慢补。萝卜现在追着云离打了。我经济也比你低一点，但没关系。对，我有队友。云离反跑。就5500追着6500打。那单杀了啊！其实可以单杀的，但是进过来蹭了个助攻。萝卜这一波单杀前他是5500的经济，云离是6500的经济。因为云离不敢还手啊，云离知道自己的队友接不了自己，他只能跑。句号帮出来了一个无解夏洛特。然后现在他就可以补自己的经济了。然后这一波夏洛特又在句号支援过来之后，句号又拿了个头，然后紧接着又把马超给击杀了1次。然后等到云离复活，点开经济面板一看，句号的经济比自己高了。句号又在这个时间点拿了一条小暴君。
UUG 玩一些比较偏发育的阵容，确实有点封印住他们了。对，他们还是特别擅长打，整个前中期就开始作战。照这么看，哎呦，一级能保一下自己。照这么看，感觉 UUG 没什么翻盘点。被这放不了个盾山，手，被盾山还封锁了一部分你翻盘的可能。对，这盾山优势的盾山不需要开盘了，他就举个1在这儿就好了。举1，然后团战对面想开的话你就加大。然后有人贴到自己的 C 放个2，把他给背走，纯保镖。单一个肉刀的马超经济高，但是队友创造不出收割的环境啊，压不下对面的血量。本来真机可以，但是现在有个盾山真机不可以了。高地迟早要被磨掉。目前为止，长山 UUG 被苏州快手在第5局打了一个0龙0塔0人头啊，3-0封的局面。目前经济差也有5000。看对抗路的经济对位，然后发育路的经济对位，打野位也是完成了反超，全面经济领先。10分钟快手直接开双龙。那边夏洛特，怎么感觉夏洛特像个打野，一个人在开？队友不帮一下吗？UUG 出不来，夜刀过来帮忙了。那帮的是自家打野。夜刀去清线了，我过来好像有点多余。他去帮那边啊，帮那边提速了。对，理论上你应该帮，你应该是帮没有成绩的那个人。对啊。双龙一起拿，这波压制的 UUG 看能不能遭得住。银芒炸亮。就盾山打马超，这个也是个老理解。就马超他的万人归鞘，他收的那个标属于飞行物，还有1技能啊，都会被没收。是的，会被没收掉。然后他自己有强化补攻，也不敢往里捅。他往里捅的话，容易被盾山背。马超断中线，但镜也不找他打，对，没必要跟你单挑。上路兵神又来了，只要盯住马超的位置，那马超之后准备绕后。黄铁这波过去想拍，被原神万人归鞘，被原神大招给拉开了，万箭齐发，躲开之后，然后紧接着马超过来，又被起火，被带走，就剩下重阳一个人了。上路这波龙兵还在，一波结束，最后还是一个人头零封，10比0，让我们恭喜苏州快手3比2拿下这个大场，拒绝让2追3。这场比赛在第3局和第4局啊，还是被